真的有够扯哎！想不到10年后连油都要代购，天哪！我连去楼下超商买一大瓶水，抬扛回家，我都觉得好累哦。大家好，我是摩砂浅浅，所以问我能不能帮他在台湾代购油，就是那种炒菜煮饭的油，沙拉油可以吃的。我听到这个我真的很震惊耶，我说我没听错吧，代购油，我说确定不是代购化妆品吗？代购油这个我真的没法耶，我真的没办法耶，又重又容易破碎，因为他以前会比较常叫我代购那个 SK-II 的化妆品嘛，这次竟然是代购那个炒菜的油。后来发现很多人去日本代购那些油啊，过去中国大陆，妈啊，真是辛苦耶。10年前在广州，我每次去香港的时候，都会有人叫我帮忙代购化妆品啊、奶粉啊，真的挺烦的，就是那么重是吧，然后还要背着那些东西过海关，千里迢迢的过海关，人又多要排队，然后导致后来我去香港我都偷偷去，等到回来了我才发那个才分享我去了香港，他们再叫我买东西就来不及了。我通常会就是跟真的自己很熟的、很愿意帮他去代购的，或者亲戚啊才会讲。要不然真的那么重那些东西，千里迢迢提着奶粉回去广州，哇，我觉得啊，反正我当时我是觉得很悲哀。连奶粉这种东西都要代购，当时我就觉得生小孩真的就是不知道怎么讲。连小孩的口粮都要担心，都要找各种代购，我觉得这样子对我来说啦，这样子生活好累啊。现在竟然连油都要代购，天哪，我连去楼下超商买一大瓶水抬扛回家我都觉得好累哦，更不用说叫我帮他们代购油，我还要买回来，还要给他们打包，还要给他们拿去寄，反正这个钱我是赚不了的，真的有够扯哎！想不到10年后连油都要代购，而且中国的海关现在都蛮很严格哎，就现在寄东西过去开箱检查的几率很大，而且缴税很高，而且有时候会无端端的还会退货。有时候我给我家人寄东西啊，那个税费超高的，反正我这2年寄那么多去，几乎每一个都要收税，没有不要收税的。我是用那个中华邮政去寄的啦，就寄其他人做代购的人有没有收，那我倒不知道了。反正我每次寄过去都会收一两百那个税费，那税费超高的，一点点东西也没有超过800人民币，也不是很值钱的东西，哦。所以听到我连油都要代购，我觉得蛮震惊的。这种天天要吃的民生用品有够夸张哎，是要怎么代购啦？我觉得，而且如果天天做饭的人用油用很松的，可能很快就用完一桶了。我就跟我朋友说，你还不如去中国的乡下去收购那个花生油比较实在，或者我就找人在国外代购油。成本很高哎，你去日本代购那个油也是很高啊，很贵啊，我觉得真的辛苦他们了。不过最近天气真的超热的，连下楼我都懒得下，不用说买油，下楼我就觉得我全身油，热得很难受。哎，还好在台湾不用担心这种鬼东西。不过我倒是发现台湾很少人吃花生油哎，感觉在台湾花生油。吃花生油好像不是主流的油吗？不过我一瓶油我可以用好久，因为我做饭用油比较少，有时候我一瓶橄榄油我就用好几个月。其实我各种油我会分，就是换着用，有时候吃花生油，有时候沙拉油，有时候橄榄油我都吃。但是我婆婆就跟我说，说花生油会有什么致癌物质，我也不懂，反正我就换着吃。因为我婆婆她是喜欢吃那个橄榄油，但是我觉得所有的食品都不能保证100%安全了，我是换着吃了，比如吃橄榄油，然后再换着吃那个什么大豆油或者花生油，就换着吃，不一定说一定要吃同一种油。说实话，我一瓶油我可以用好久，因为我做饭用油比较少，
有时候我一瓶橄榄油可以用好几个月。像台湾的天气真的太热了，大热天的，在厨房我根本待不住，真的好热，我都不想做饭，就随便吃啊。至于为什么他们找我代购油，我在这里就不述说了，大家有兴趣的话就可以去查一下为什么吧。哎，以前他们会找我代购神仙水啊，想不到现在还有人代购油，还好隔了那个黑水沟，要不台湾的油我这也躲不过，也躲不过被扫空吧。就跟上次的疫情一样，台湾的感冒药都被搜刮光去对岸了。这次的油的话，可能油比较重，其实油的可耐性也比较强啊。他们可以吃猪油啊、鸡油啊，甚至到中国的乡下去收那个花生油啊。所以台湾的油的话，我看起来还是安全的，不会被扫光啊。至少我去超市看起来货就是那个货品还是充足的。也许运费真的是太高了吧，因为那个油很重啊，代购真的不划算。我觉得也是很无奈。我在想，下一次不知道他们会叫我代购什么东西。笑死了，哎，我觉得很无奈，代购油真的是第一次听，你没有听过什么奇葩的代购，你可以分享哦。哎，代购油这个钱我真的就是不赚了，太重了。好啦，今天先分享到这里啦，多谢，拜。代购油，下次不会叫我代购盐吧？